朋友们，大家好。在2012年，我离开北京，回到我的故乡西安以后呢，立刻就产生了一个拍摄一部纪录片的这个想法。哎，这是我第一次啊，非常隆重的，开始介入这个纪录片这个影视创作的这个领域啊。虽然之前呢，我也拍了不少这个纪录片了啊，各种类型的这个片目啊，加在一起总也有那么500-600部了啊。但是呢，2012年这一次呢，是我正经八百的啊，筹集资金，准备开始拍摄。拍摄的内容呢，就是我在距今天啊，2024年已经是54年以前的这个一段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的故事，也就是我们这个20000多名关中道的这个中学生，16到17岁的这个孩子们啊，最小的当然也有12岁的啊。我们当时在要准备打仗的这个领袖号召下啊，进入了秦巴山脉，开始修建一条这个国防铁路，就是现在的湘渝线啊。在2012年，我打算拍这部纪录片的时候啊，距离我们修铁路的这个上世纪1970年已经是42年了。刚才说了嘛，我是正经八百的筹集资金啊，准备开始拍摄。起因呢，就在于当时这个国内互联网出现了一个网站。这个网站叫点名时间，您没听错，就是那个晚自习点名那个点名时间，但是它绝对不是一个记录打卡出勤的那样的管理软件，它是众筹网站。众筹网站大家不陌生吧？虽然国内的这个众筹网站啊，往往是运行跌宕起伏，没有哪家那么顺利啊，但是呢，点名时间啊，堪称是国内首家。它那个 CEO 好像是台湾的一个叫做张佑的一个年轻人，他首先发起啊，在国内建立这样一个网站。我呢，也是在这个网站上啊，发现了我的这个拍摄纪录片的可能，是这个点名时间这个众筹网站啊，启发了我在没有资金的情况下，像我这样的啊，也可以去投身拍摄纪录片。我立刻在这个点名时间上啊，注册，搭起了一个框架，展开了我的众筹工作。我的目标是80000，但是呢，在众筹网站他们的善意劝告下啊，我以50000为起点。当然张佑他们这个卡位的这个目的啊，也是考虑到现实问题，因为要在3月嘛，是2月啊，在这3个月或者2个月里要如期筹集到这个数额啊，还是有一定难度的。他们有经验了嘛，也就是说按照众筹网站的规矩啊，这个在3月内我筹集到了这个目标数额啊，就是他们所说的这个50000，那我就可以如期拿到这钱。没有筹集到这50000块钱啊，哪怕差1分钱呢，这个网站啊就会以智能的这个手段啊，按来钱的这个路子啊，自动退回这个已经筹来的这个钱。也就意味着我如果太过于贪心的话，我要80000，但是差1分没筹到的话，之前的哪怕筹到了79900，也照样拿不到1分。如此一想的话，这就是一个赌嘛。我接受了张佑他们的这个建议啊，最后以50000为终极目标。果然我最终呢筹集到了这钱，在约定的时间之内啊。当然这笔钱啊出现了意外，我以前有专题胡侃啊，侃这件事情，今天这不是重点啊，我就一笔带过。我们遭到了限制，也就是说有可能有人不愿意让我们去拍摄这部片子。结果是呢，我这个50000块钱啊被人为的卡在了黎明前的黑暗里，也就是我最后打算突破的这个50000块钱啊，在最后一瞬间啊，它没能突破。而距离这个约定的时间呢，还有那么2天呢，我就不说它了啊。总之，我和张佑啊，这个 CEO 他们商议以后呢，就是说我们撤销这次众筹，假如您还愿意支援我们这笔钱的话，那您可以通过邮政啊各种渠道，我们公布了几个渠道啊寄给我们。最终虽然没拿到50000，我们仍然拿到了38000。再次，我再次感谢这些朋友啊，因为有的人是10块20块的，他们也是重新在邮局啊寄了过来的。那时候没有微信啊，这种发红包什么之类的没有，不辞辛苦的跑邮局摸号排队，最后把钱寄了过来。最大的是10000块钱，一个上海一个朋友，最小的也都在5块10块啊。最终我们拥有了这38000块钱。这个点名时间呢，好像是2011年进入中国，开办了第一家众筹网站。
在2014年前后，他转型了，搞了一个什么预售什么什么平台啊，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总之现在找不着他了。咱们就说我们这件事啊，我的纪录片筹到了这38000块钱，我立刻用其中的18000块钱左右啊，购买了一台更适合于拍摄这个纪录片的一个摄像机，一个索尼1500C， 哎，一个应该说还是比较简陋的一个摄像机啊，但是它已经是高清了，这就很了不起了。之前我都是用掌中嘛拍摄各种片子嘛，要不就是用台里的啊公家的机子去拍。我拥有了这台机子以后呢，又组织起了大概4-5个这个朋友啊，成立了个剧组，我们进山了。进山的日子是2012年的9月前后吧。为什么我记这么清楚呢？因为大后边我附一个片子啊，这个片子里边有一个我们无意间拍到的，由于洪水啊，有人落水被淹了，然后寻人启事，那个启事我拍了下来，今天还能看见它，所以我知道那是2012年9月份。九月份是一个什么日子呢？对我们这些孩子来说，记忆非常之深，因为九月份是雨季，陕南的雨季，秦巴山脉啊，那个山区的雨季可不是我们所想象的那种塌方呀、泥石流啊，在寸草不生，哎，那时候植被很差，陕南那个山区又非常穷。江津不是说吗？子阳是全国3大穷县之一啊。我们就说这个雨季吧，我们刚进山是背木头。砍进了，就是贝莱后来被号称砍进了周遭直径120里以内的杉木、沙木条、松树啊，各种杂树都有。砍木又干嘛呢？在隧道里边架支撑木，打洞嘛就要架支撑木。现在当然都是钢梁啊什么，那个年代啊，都是从大兴安岭啊就是运来那种木料啊。后来毛泽东说要就地取材，所以我们就穷尽这个陕南山区啊，它是风化石组成的这个山石啊，地质特别容易塌陷，石头松散不长树，树很少，所以我们砍尽了周遭这100多里地的这个树啊，砍了近乎一年时间啊。所以呢，但凡这个雨季的时候，像我们兄弟连队啊，在别的地方都是进隧道了，而我们呢一去不是进隧道，是砍木头，这完全就跟那上山下乡到农村一样，而且我们是去的是山区啊。雨季呢，那个洪水下来啊，把房子那么大的那个石头都能咕噜咕噜的沿着那个河道啊溪水啊冲了下来啊，所以我们就住在这个溪水旁边啊，睡着觉就听见那咕隆咕隆的那个大石头就这样翻滚着啊，一个房子大的石头就吹了下去，被洪水，我们也就不能上班了，上不了山，伐不了木，就在家里边就各自躺在自己的床上。床上铺着稻草，稻草上铺着自己的被褥。这时候就发生了一场灾难，痢疾流行，本身就是饿肚子，再加上这个厕所啊，这个卫生条件呀、刚去嘛，好多东西啊都没有建设起来。全连100多号人哦，开始流行这个痢疾。痢疾可是不得了呀，痢疾一旦在这种群居啊、连队生活啊，又不能出门，大通铺啊。就来不及去厕所啊，就直接拉裤子里了。一个是饿，肚子里没东西，另外也拉干净了，都躺在床上嘛。突然就有人连滚带爬的从架子床嘛跳了下去啊，拎着裤子就往外跑。然后这一出门啊，还来不及到厕所、地上就那哩哩啦啦的呢，一点一点那个就好像是一个线路图样的通往厕所。哎呀，那几天啊，那个全连啊，到处都是星星点点的什么东西，就粪便嘛。带着白沫的那一点一滴的拉，没东西可拉了呀。所以呢，一看到这个雨季哦，我们这个算计的也真不准确啊。进入这个山区，恰恰是9月份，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啊，是吧？所以同行的还有2位记者，南方周末的一个文涛，还有一个摄影记者刘俊，这俩记者都从北京赶来啊，专门追随我们这个拍摄组进入的山区啊。我们剧组啊来的这个日子真是不巧，我们把周边啊冒雨勘测以后呢，决定呢先深入一些农户啊，对过去的这个我们施工的那个周边的那个农村的农民啊进行一些走访，看看能不能发现一些拍摄大纲里没有涉及到的东西。因为毕竟已经42年了呀，上世纪70年到这个世纪的
拍摄去的时候是12年嘛，到今天已经是54年了，可是当时12年是42年，这段时间总会发生一些变化的。果然后来见到的全是我们的孩子辈，以至于孙子辈都有。有两个小女孩啊，我们看她挺漂亮的，挺可爱的，请她给我们对着镜头唱首歌啊。当他们知道我们40多年前曾经在这修过铁路啊，他们那时候还没出生啊，他们对着我们的镜头倒是挺大方的，直接唱起了那个韩红唱的那个拉高调的那个，就是大军进山给我们修铁路的时候给我们带来人间。我对歌这歌词记不清了，我说大概大家理解了啊，哎，对我们唱起这歌了，我们当时羞愧难言。我说我们都是一些调皮学生啊，可不是什么解放军铁道兵，来给我们修天路来了啊，那个歌好像就叫天路吧。所以说隔代啊，隔得远了去了哈、啊。这个我给大家带来这个小片子啊，在结束的时候呢就可以看出这种明显的差别了。你想想，距2012年已经42年了啊，这儿的人呢居然也和城市里一样开始跳起了广场舞。而我们当时修路的这个我们这个驻地啊，这个附近啊，这个街道呢，这个盘山公路啊，已经很少有车辆了。你看这个闲暇的时候，这个山民们就把这当了广场，在公路上跳这个广场舞。您看到过城市广场的那个广场舞，您看到山民们怎么样跳呢？哎，您可以欣赏这一段啊，时代的印记啊，不能疏忽。您瞧这里边有些穿戴啊，它已经不是我们当年去的时候那个山民的那个打扮了啊。一打听哦，都是从城里回来的，这些年外出打工啊，都把城市风啊带到了这个深山里。而我们这些这个剧组啊，一个是拍摄，另外一个是来怀旧来了吧，他们怎么能知道我们的这种心情呢？人都有怀旧的时候，而我们的怀旧又非同寻常。而给我们留下最深刻的印象啊，就是这个寻人启事，一个50来岁的一个妇女被洪水卷走了，就这点这个不好的消息啊，把我们的思绪一下拉回了42年以前。这是我们的这个纪录片的一个主角，也是三野学生。我们选择他啊，做了我们这个影片的一个情景再现的一个主角。您瞧瞧这个打扮啊，这一脸胡子啊，够范儿的。老方子哟，老方子，就是老方子，人家都住的都搬下去了。嗯、我这没得必要搬下去，有我一个人。看看你这个房子住一下算了，这边又是老的。反正就剩个四，我一天算一天喽。呀，还有地火，难道就这样？有地火。烧水喝，做饭吃，都需要地火嘛。没地火就不行嘛。对的。嗯。你来了那个水了，我都那个，我都跳都不来了。
反正锅里你用不到好多水，就是这么个事儿。坐，坐一下。哎呀，我在这儿都40年了，39年，走了都。哎，你在五八洞久不得啊？五八洞西，五八洞西不得，当地干部。哎呦，我们是那个学娃子。你们把我们叫学娃，你年纪小，你可能不知道。不知道。哦，你说的五八洞九就是原来那个这儿有个汽车团，那个是五八洞九。那个汽车团着火了。开了。全烧了。开了。啊。那个开了就把火扯了呗。听他吗？那是他啥？我柴多的是，看他烤吧。有点冷的。啊？冷啊。有点冷的。看这个，对面是山上，这是绿化的。我们在的时候，这都是秃山顶了。那都是种的地嘛。你们在的时候，我们那都种过的嘛。现在都等于绿化了嘛。所谓的退耕还林了。对对对。啊，退耕还林，那个让你们地少点。对对对。保持水土流失嘛。你们少吃点这个山上这个。绿一点，多吸点氧气。对对对，生活好点儿。生活可以嘛？我可以的，都吃的白米细面嘛。我看这锅里还有米饭呢。嗯，我的米饭都是我锅里自己冻的哦。啊，绿色食品。绿色食品。机械化也没办法。那山区机械化没法操作，它不得切。你像个半桶，我们都还加人工捞啊，气力小了的还捞不动。开玩笑。谷子打出来了，弄口袋装到一袋一袋就往回捞。往回捞。哦，那都要限你，不限你不行。哦。你粮食多了吃不完了，你可以哪个需要，你可以打点卖。啊。哎。你哦，农民的那个税收好像所谓的全免了，是吧？嗯，税收全部免了嘛，另外土地还有补偿嘛，是吧？哦。每亩地补你好多钱，都给你打到这个一卡通里头。你想买资种？国家也补，就是买肥料不补，但是肥料啊，有些子地非要用肥料，你不用肥料，它苗苗都长不起来。你现在亩产能多少？水稻？水稻啊，亩产也都是个5-600斤了。五六百斤，哟，那比原来好像多得多了嘛。其实我们在那时候，那亩产低得很。那是原先没有用商品肥料的时候，那亩产相当低。现在用了商品的亩产还相当。你所谓的商品肥就是化肥。化肥。它化肥有几种的嘛，有什么糖胺、尿素，有什么复合肥，还有什么二胺、枸杞蛋白，多。有些田地它不用那个东西不行，原先用过的，你用农家肥它不长。它不长。苗苗都长不起来。嗯。啊。所以你非得用它。他都跟那个人吸那个鸦片一样，你吸上瘾了，你不吸找不到。他那个土地也是一样，你用了化肥，你今天用了，明年你不用，点火力不收。这不怕失火？哦，怕，也悬。你看上面都是木头，木头嘛。你像这些柴渣渣不能围到跟前来了，你要把它弄开。弄开。嗯，你不然这引子它这柴肯燃噻，那都竹子的。哦。哟，这可有年代了。这没得好多年，这个大概有个10几年。有10几年可就算有年代了。竹子呢？我们这都是原先老的遗留下来一些东西，是这不并不是我们跟他们说的话也不需要。村民现在也不多了啊，这是上。村民大多数出去打工去了嘛，所以好多都在外头嘛。年轻人都出去了。老一点的人呢，都在屋里待着嘛，供于种地嘛，在摊砖打点板工嘛，都扶持了嘛。在经管一些修啊的嘛。我们原来的中林沟嘛，里头那个，现在中林沟你去没去？你们原来住那里？而且去了那天去看了一下。对，现在整修的好了，还是学校。从学校，那就我们就在那儿住。嗯。那都属于我们的土地。我就说那里头那原来当年那个伐木伐的都没有木头了，现在都长起来了，都又长起来了。现在多了，40年了，对，三四十年了，原来红星积累的，
红星六队，红星四队一队拿多。哦，我们这个红星是九个队。哦，红星是九个队呢。嗯，现在没了，现在这都等于合并了。现在走他也并了。他是你中林沟这边就是林家大队，那边是那边是红星嘛，这边是林家嘛。这样分。嗯，高头他是五个大队也原来。在搞大集体的时候当过连当过连班来了队长的。队长啊，我看你有点嗯。现在都不存在队长了，我们还有一个组长，我们大哥。组长村民。嗯。有村民自治啊。哪个时候当个队长又做了个啥呀？非常说。村长。你啥子事你都得你先动一步，人家在后头。啊。你这个。关灯那个灯绳在哪？我给你把灯关了。你别接着点电。上边原来是林家大队，我们这个学生连经常在这偷人萝卜吃。这边是一片荒山，我现在下一步就是上林家大队看看，不知道上面还有没有老货，去看看。Thank you.